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10月27号，是建民论推墙的2167期。我们今天的节目呢，是围绕着李克强突然死亡，我们来谈我们今天的节目。也就是昨天晚上啊，突然看到互联网上有很多媒体报道，包括连央视新闻呢，都有朋友给我发了截屏，内容都是一样的，就是李克强在上海突然心脏病突发死亡。我当时看到这个消息是不敢相信的，反复查找了各家媒体，在各家媒体都这么去说的情况下呢，我呢就是不得不相信呢，确实有这个消息。而证实了这个消息的那一刹那呢，我是相当相当震惊的。这就跟我当年听到胡耀邦去世的消息呢，是感觉到一样的诧异的。因为呢，互联网上造假很多嘛，中国人很多都盼望着一些人去死，所以这两天报道的这死那死的消息非常非常多。一会儿说是普京心脏病在急救，而且医生已经通知普京的家人和克里姆林宫，说是要他们做最坏的准备了。互联网上这个消息呢，这两天一直是有。然后又说是秦刚死在了专案组了，许家印已经是自杀了，就是这些消息啊，我看了以后呢，每次都是哑然一笑。天下苦共久矣，很多人呢都在盼着中共的一些高层人呢早点死，一些敏感人物早点死，也就是抒发一下自己的心情吧。但是李克强呢，经过各种媒体的证实呢，确实是真的死了，而且是猝死，就是民间所说的那种暴病而亡啊。那么对于李克强那么年轻，他的身体看上去是很好的，他突然的这个暴病而亡，你不觉得很奇怪吗？20大之前呢，海外都盛传的叫做膝下礼丧，习近平今天就把这句话恶狠狠地让你们明白什么叫做膝下礼丧了，就是习继续担任下一任，李呢明年就上天堂。不管李克强最终是能不能进入天堂，作为共产党的一个党魁，天堂是肯定不收他的。但是李克强暴病而亡，而且在目前那么好的医疗条件下，他突然死亡呢，是非常非常蹊跷的。因为心梗啊，在目前的老年人中应当是一种常见病。熟悉医疗的网友呢，都在网上发帖就说，现在医学根本不用冠脉造影、非创伤性的影像来做诊断，就可以看到阻塞这个血管的情况。那么你想想看，普通人尤其是一点点大的小官吏，他们还年年体检呢，更何况中央首长呢？也就是李克强他本人是正国级待遇啊，他的身体保健和医疗检查是有一点点蛛丝马迹都马上就给你查了个底朝天的。中央别说到了正国级这个级别啊，就是一个省部级、一个地厅级，哪怕是个县处级的官员，他们的这个身体都是年年检查，把身体上可能出现的毛病都是做到最好的资源来防范。更何况李克强他是中央正国级，是前国务院总理、政治局常委，这个待遇是绝对能够保证他如果心脏真的有什么肿瘤啊、什么血管肌瘤啊，以及心脏病曾经有过一些冠心病，他各种的隐患的话，那早就应当是可以检测出来，并且是立即采取加以防范措施啊。尤其是跟在他身边有庞大的医疗专家组，有这种中央的警卫局啊，这些医生都对总理的这个身体应当是非常清楚的，一旦出现什么状况马上采取什么急救措施，这是他们最基本的职责啊。所以说中共应当来讲，正国级这个级别已经达到了顶尖的，就是医疗保健是非常好的，不可能出现突发心脏病无人施救的情况。通常情况下，如果心脏病真的是突发，就是我们讲的那个叫心肌梗死啊，如果这时候有随行的医疗专家组对他有急救保障的话，是肯定不会失去生命的。李克强这个级别不可能没有专门的医疗小组随行的，他死在上海100%是随行的中央警卫局以及派出的医疗专家组出了问题了。而且说他是在东郊宾馆休养，然后呢他在东郊宾馆的游泳池里面游泳，在游泳的过程中突然发生了心肌梗死这个现象。那么当时把他送到就近的一个叫上海曙光医院抢救，而这个曙光医院是个什么医院呢？曙光医院是一个中医医院，是上海中医药大学的一个附属医院，它的特色诊疗科目是预防保健科和呼吸内科专业。那么上海有那么多心脏病治疗好的这种专业医院，为什么不把李克强送过去呢？上海的医疗资源跟北京一样，甚至很多医疗资源是超过北京的，也就是上海完全
具备这种全国顶级的一流的专家，他们能够在第一时间内来抢救总理的这个病情，怎么可能让李克强在上海这种医疗资源顶尖的地方他就暴病而亡，而且是抢救了十几个小时救不过来呢？救了没救啊？你究竟是想救他还是准备害他？很多网友都质疑为什么不立刻送更近的华山医院浦东分院，因为华山医院是上海顶尖的心脏病专业医院，为什么不就近送到华山医院浦东分院呢？它完全有救助心脏病病人的紧急治疗的各种医疗设施，也有顶尖的专家，为什么不就近送到华山医院？如果你说送远一点，送到上海更知名的而且是有专业性集中的大医院，也就是上海中山医院，它是心血管抢救治疗在全国排在前三甲的医院，那为什么不可以送到上海中山医院抢救呢？也就是凭李克强他这种正国级的待遇，他的专车把他送往这个医院，而且早就应该电话打到那边，所有的专家都迎接好，并且是第一时间送他去抢救，不应该是挽救不了他的生命的。那你说路途比曙光医院远，第一时间调集上海的各个心血管的专家，那种顶尖的医生他赶到现场来治疗总到得了吧？也就是李克强送到曙光医院，从治疗开始到他宣布他死亡有八九个小时，这个期间上海本地的顶尖医生到达不了医院吗？而曙光医院忙活了这么十几个小时，究竟你是在救命呢还是在害命呢？曙光医院一个中医院，你用什么方法去救呢？你是用针灸和熏了几把艾草来救李克强吗？是吃了几副李时珍本草纲目里面的草药来抢救李克强的吧？所以说呢，李克强的死呢，你无论如何你都不可以推卸中央办公厅也好，中央保健局也好，跟随李克强的医疗专家组的各个医生也好，都要问他们在干什么。现在统领中央警卫局的是中办主任蔡奇啊，那么完全我们可以能够猜想到，是不是习近平有这个示意，蔡奇精心部署，中央警卫局医疗组的某个人专门做了执行，也就是错过了李克强的最佳抢救时机嘛？不管是意外还是谋杀，你即使不是谋杀，你抢救不及时，错过了心脏病紧急抢救的时间，无异于谋杀嘛？按照现在官方公布的公告，让公众相信他确实是死于心脏病，那需要信息公开透明啊，让家属啊、医生啊和所有的广大网友啊都能够自由的让他们发声，能让这件事所有知情人呢，能让他们呢把里面所有的细节呢都能够公布出来，解答公众对这个里面可能产生的疑问，否则很难以消除就是李克强这种中共排位曾经第二的政治局常委他突然暴病而亡，这个里面究竟有什么谜团呢？大家通过网上所看到的，李克强身体一向良好的，他本人是喜欢游泳，他到上海以后入住东郊宾馆，死亡发生在东郊宾馆的游泳池，突发心脏病，从抢救到最终宣布死亡有十几个小时啊！你看看那个公告里面说李克强死亡的时间是死在了27号的零时十分，这个时间点我好像很有印象，我一查就跟当年毛泽东死亡的时间一模一样，毛泽东当年也是死在1976年9月9号零时十分的，那李克强也死在零时十分，你觉得这两个时间是那么巧合的吗？李克强是1955年生，今年才68岁，在中共领袖大部分的嘛都可以活到90到100多的这个情况下，他这个年龄如果死的话，那就算英年早逝啊。而且大家看到上个月李克强还去拜访了敦煌，去视察了敦煌，当时很多群众在路边围观的时候都高声叫着总理好，也就是老百姓是发自内心对李克强表达他们的好感。因为李克强呢，他曾经呢做过几件事的，包括李克强首先公布全国有6亿人他每个月的收入在1000块人民币以下，李克强在退任中共总理的职位告别国务院机关时候，他曾经说过这么一句话，叫做人在做天在看，他这句话对习近平都有深深的刺激啊。按道理来讲，像李克强这个级别就是中央领导人，他们外出之前他们的这个身体保健啊都做个精心检查的，就是他的身体状况原因是适合于他这次长途旅行或者到全国各地去视察的，那么说明李克强他在出京之前到达上海之前他的身体应当是完好的，而到上海又是全国可以讲顶尖的大城市，医疗条件是非常好的，李克强在那么完备的医疗条件保证的情况下，由中央的这个保健局专家组跟随的情况下，由中央警卫局最高顶级保卫的情况下，
怎么可能他突然心脏病突发，然后能达到拖延几个小时，最终都抢救不过来，白天上午游泳出这些问题，到了夜间死亡了？你觉得这不蹊跷？你觉得这是很正常的事吗？即使是放在一个普通人，如果突然这个心脏病突发，如果是家属在旁边有紧急治疗紧急抢救的办法，68岁的年龄也不至于死去啊，更何况国家最高级领导人是正国级啊，怎么李克强的他的医疗保健的能力就那么差呢？20大之前海外都在疯传叫做西夏李尚，虽然这个话呢被很多人称作是呢听床式的炒作，但实际上呢中共高层尤其是习近平本人，他听到这个话他心里面是相当受刺激的。为什么要说西夏而李尚，是因为李克强代表的嘛团派的很大的势力，而习近平一直是在铲除团派，包括在20大主席台上面他都公然把团派的最高领导人前任总书记先帝胡锦涛直接在主席台上都架走的奇闻啊，这就反映出党内他实际上呢是存在着强烈的这个党内斗争，而这种党内斗争的权力分配呢，李克强就等于什么，等于中国的金正男，是潜在的废太子。李克强只要活着取代习近平作为最高领袖的这个人物呢，李克强呢是肯定的潜在的大家公认的一个代表人物，也就是如同金正男对金正恩嘛，三胖接任以后他始终对他大哥金正男还活着，对他自己的这个政权可能产生威胁，他一直呢是惴惴不安，所以他想方设法呢最终通过安排杀手除掉了他大哥金正男。金正男一死就没有任何人再跟他金正恩去争这个白头山血统了，所以说除之而后快。那么对于习近平来讲，李克强就是中国潜在的金正男，因为如果是把习近平扫荡下去或者政变成功，推举谁来作为中共的最高领导人呢？显然李克强在各个方面党内党外他既具备这样的威望，同时也有这样的地位，更何况团派无论是胡锦涛那一代还是跟李克强同一代，包括李克强那么下一代的各个团派的领导人，对李克强把他推上中共最高领袖地位呢，大家也都是拥护的，所以说李克强显然是习近平他潜在的废太子，是对他的这个威胁啊，就如同金正男对三胖的威胁一样，因此铲除掉李克强就永绝后患，这一种可能性你觉得不存在吗？第三个，也就是不论李克强他是意外去世还有人是阴谋屠杀，无论是哪一种情况，就是阴谋论肯定是会很快流行的。那么李克强去世又发生在中国社会目前来讲叫最动荡的阶段，这就如同胡耀邦当年去世的背景是非常相似的，整个社会不满，高层矛盾呢也是重重都处于峰值，那么会不会中国会在民间催生一起民间集体悼念李克强，然后再次发生像当年的四五运动啊，悼念周恩来啊，64运动悼念胡耀邦，会不会再发生一个席卷全国的大规模的社会运动呢？很多人的期待。那么我呢，通过我自己对中国社会的观察，我认为呢，现在再次发生类似于以前悼念周恩来的四五运动、悼念胡耀邦的64运动，在中国社会目前来讲，这种社会迹象呢，基本没有了。除了习近平当局的严厉控制之外，因为严厉控制可以讲哪年都控制的，毛泽东当年悼念周恩来那个年代也是控制的非常紧，还处于文革期间嘛，文革期间对政治运动控制的是非常非常紧的。包括89运动当时当局也是非常严厉控制了，因为经过86学潮以后，中共对学生运动它是给予看管的非常非常紧张的，但是呢仍然呢是仍然爆发了。目前来讲虽然习近平当局呢也是严厉控制，但是呢它不大会发生呢，这主要是来源于抗争的这个主体，也就是当代大学生啊，他远远不是我们80年代的大学生具备的那种英勇和无畏，那种为理想而奋斗。现在的大学生更多的是表现他们的自私、懦弱和胆怯。89之后再也看不到89一代的那种青年了。所以说，我认为全国性的悼念李克强的全国性抗议运动呢，目前再次发生的可能性非常非常小。因为今天中国的社会气氛跟1989年当时那个年代完全不同了，当年的思想是非常活跃的，政治气候也是相对宽松的，尤其是那一代青年怀抱理想，更愿意表达政治意愿。今天的青年最多就是怒骂美国，要么就是支持普京、支持哈马斯，包括支持本拉顿，思想基础已经是完全不同了。即使是今天的青年仍然会有一批抗议的运动旋风，包括3年清零之后在中国曾经爆发过白纸运动，
但是当代年轻人更关心的是个人的切身利益，单身以国家民主政治自由为表达目的的抗议，在这一代年轻人身上很难出现。那么大家都看到官方在布告中称李克强是久经考验的忠诚的共产主义战士，什么杰出的无产阶级革命家、政治家，是党和国家的作为领导人，评价词语呢是比较高的。但是在这个评价的这个官方布告里面，他根本不忘把习近平也塞到布告里面，强调全党全军全国人民必须更加紧密的团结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周围，高举中国社会主义伟大旗帜，全面贯彻习近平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深刻领悟两个确立的决定性意义，增强四个意识，坚定四个自信，做到两个维护。实际上就是整个这个布告在肯定李克强的功绩之外，更多的是加上了习近平的中国领导的正确性，很快都会爆发出习近平怎么关心李克强啊，习近平对李克强怎么优厚啊，李克强同志怎么感激以习近平为首的党中央对他怎么关心啊，共产党一定会这么去涂脂抹粉的。市长习近平早就认为李克强就是睡在他身边的赫鲁晓夫，就是如同金正男对金正恩的这种威胁，他只有把他除掉，习近平才心安。问题是习近平心安了，但是全世界人民都知道习近平他跟李克强的死是一个什么关系啊。我相信李克强的这个死讯一旦爆发以后，绝大部分人听到这个消息，他们的感觉我相信跟我一样，就是跟听到普里戈金飞机失事死亡的那个感觉是一样的。在普里戈金宣布飞机失事的时候，几乎没有哪一个人会怀疑普里戈金的死跟普京是没有关系的，也没有任何一个人会怀疑李克强不是死于习近平之手的。所以呢，我相信所有人都认为李克强的死跟习近平是有脱不了的干系的，也就是习近平等于把自己的亲信和政敌全部干掉了，说明他已经是真正的孤家寡人了，他哪还有什么亲信呢？像秦刚、李尚福这种他亲手培养的，才仅仅是担任了几个月的国务委员的国防部长和外交部长，那还不是绝对的亲信啊。如果是这样的人，他不是犯了通敌谋反的大罪，是不应该随随便便被拿掉的。如果因为一个贪腐或者搞女人就被拿掉，那就说明习近平他根本就没把亲信当作亲信，在他眼里面也就没有什么亲信。既然亲信不亲了，他也无法再信任谁。那么既然他无法信任谁，你觉得他的那些亲信敢去信任他吗？秦刚、李尚福都不能信，蔡奇、王沪宁、丁薛祥、张友侠这一类的亲信就能够信吗？习近平一样对他们不信，至少习近平肯定是这么认为的。而这些奴才又能够信习近平吗？他们肯定也不会嘛。秦刚、李尚福就是自己的前车之鉴嘛，搞女人这些人哪个不搞，贪腐这些人哪个不贪腐。如果是因为搞女人贪腐就被习近平送进秦城的话，那等于现在天天跟着习近平就伴君如伴虎嘛。对于像王沪宁这样的老奸巨猾的人，对于蔡奇这样的奸佞卑鄙小人，他们怎么敢把自己所有的信任都放在习近平身上呢？一定是给自己留后路的嘛。所以说习近平现在基本上他身边的人没有人他可以信任，他身边的人也没有一个人可以信任他。如果说胡锦涛死了可以掀起一个胡耀邦式的波澜，那么李克强这次就提前替胡锦涛实现了这个愿望。胡锦涛被架出去的时候，他是拍了李克强的这个肩膀的，他拍这个肩膀是非常有深意的，是希望李克强不辜负先帝的重托，能够什么担当起大任。而这个肩膀拍了才一年，本来不打算辜负先帝重任的李克强，他自己已经给现任皇上已经把他弄死了。那么克强死了以后，党内其他的帮派了，不管是那些中立派了、温和派了，还是那种强烈的反习但是呢敢怒不敢言的反习派了，他们就可以看到李克强就是他们的前车之鉴，也就是所有的这些帮派都可以通过李克强看到自己未来的下场。那么该怎么做呢？如果是放下武器投降，不管你对习近平有没有威胁，都可能被搞死嘛。大家可以看到，明确的是李克强和汪洋在二十大之前是宣布投降的嘛，主动的在还不到七上八下的线就退出常委会，就回家养老了。结果养老不到一年，克强就死了。那么克强死了，对汪洋以及那一批已经主动投降退出常委会的这些元老们，他们心里面不心惊肉战吗？那么作为习近平，他搞死李克强显然是昏招了，他会让其他帮派加速觉醒。习近平连穷寇莫追他都不知道这个道理，他就等着大祸临头吧。二十大的时候，李克强、汪洋等一大批
在七上八下线之内的本来完全可以续任的人都向习近平表示投降，但是投降你还是得死啊，那么以后谁还在投降呢？肯定跟你战斗了吧。时至今日，习近平是昏招连连步步错，越是勤政越亡国，所以说呢，习近平他自己在下一个昏棋，而这步棋的结果也就是离习近平的灭亡啊会越来越近的。只不过呢，很可惜呢，李克强就这样黯然离场了。当李克强的死讯爆发之后，网上呢出现了很多对联，其中有一幅当年李克强北大的同学呢写了一幅挽联，说李克强是陪十年小心，虽洁身自好但活得憋屈，据一步之遥却急流勇退，尽死的窝囊。所以李克强以这种方法去世呢，必然会被各种阴谋论所去解读的。但即使李克强是一起纯意外事件，他的保健医生、贴身警卫和秘书都对他的死负有责任，因为你很难解释长时间以来李克强周边的医疗专家组为什么没有发现李克强心脏有问题。如果是每次检查都是合格的，他的心脏根本没问题，那么怎么会在这一次突然发现他有心脏梗死，就突然心肌梗死的事情发生，而且是他在突然爆发心脏病之后，身边没有很好的救护和抢救条件，致使李克强在抢救十几个小时以后仍然是挂掉了，这实际上就是一种严重的失职嘛。如果说这些人没失职，早就发现了，早就发现为什么没有留有措施，那显然是很可能是李克强他有心脏病，甚至有心脏肌瘤，有可能因为血管突然爆破突然死亡的这种潜在的危险性存在，但是李克强本人不知道，也就是习近平不允许他本人知道他有这个毛病。这跟毛泽东当年对周恩来的处理是一样的，周恩来当时患上膀胱癌之后，毛泽东是规定医疗组不准告诉周恩来的，而且毛泽东给出的这个要求是不准开刀，不切除肿瘤，也就是把周恩来活活的耗死，这是毛泽东当年的方案。既然毛泽东当年对周恩来能这样去做，那习近平对李克强这样做有什么不可能的呢？完全可能是李克强早就检查出他心脏上面有问题，有心脏肌瘤，而且这种肌瘤随时可以爆发，立马可以送命的。对于这种病症，习近平故意的嘛，压住不报，既不让他本人知道，也不让专家组准备各种措施。那么习近平等待什么？等待的就是像三棒一样，除掉大哥金正男的这个效果，也就是习近平就预见到有这个结果可能会发生。这种情况你觉得是阴谋论吗？所以说呢，对于李克强的死啊，现在呢出现的细节非常非常少，这根据以后不断的有细节爆发呢，可能对这件事呢我们可以有更深的解读。目前来讲，根据已经掌握的情况，那我们只能是这么认为，李克强死的是非常蹊跷的，绝对不是随随便便的一个暴病而亡，而是在李克强整个患病以及在死亡，尤其在抢救过程中，中央警卫局他身边的这些医疗专家组最起码是有不尽责的这个责任，更何况有可能本身就是一个阴谋。好，今天的节目我就跟大家说到这里，谢谢大家。